坏事一样都没做，
达到达不到神的标准，神审判的标准，
第几章？罗马书第七章。罗马书第七章，十七节。罗马书第七章，十七、十八两节找到了没有？找到了第一面啊，十七节来。意思这样，就不是我做的。 乃是住在我里头的罪做的。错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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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前面已经上了，不是我说错了，前面是没。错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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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错了
物质，我所愿意的我反不做，我所不愿意的恶我倒去做。他守住律法，又满意三条命令。他后来见到耶稣，他明白了。人不能说你要行善，我要行善，我不能。你叫我不恨人，我不能，知道吧？叫我不发脾气，我不能。你能吗？你能吗？人不能。这个耶稣说什么？凡犯罪就是罪的奴仆，奴仆啊，英文是 slave， 希腊文也是奴隶的意思。啊，所以你看上去是罪的奴仆啊，罪也如同一个锁链，这个捆起来，你没办法挣脱。一个罪性的人，这是从娘胎里面带来的。刚才你们唱的那个诗篇51篇，大卫在那里说：“我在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，不是我乐意犯罪，人里面有一个罪性，人因为有一个罪性，人就是被这个罪性捆绑，做不到你想要达到的目标，走不到。”圣经啊，接着说什么？到第六章的时候，罗马书。罪的工价乃是死，这
这个死还不是今天这个死，是肉体的死还不算，包括将来的审判，灵魂的死。什么叫死？经常讲它灵魂的死。很多人呢，啊，今天呢，啊，还没到死，还没到这个死后去受审。今天也有许多人走在阴间的路上。昨天我念前天念过一篇圣经宣言书，有一条路可以引到，至终成为死亡之路。每个人都不认罪，都带着罪，带着罪不能解释啊。所以我现在结论就是，人呢，不管你做什么，不管你信什么，啊，也不管你走什么道路，啊，你上天是不可能，死路一条，就是 no exit， 这方朝我 no exit 怎么样？人是绝望，人是绝望，人好像掉到一个大海里啊，挣扎呀，挣扎呀。现在离海还远得很，你睁大一圈，你等死了。什么？我们今天传福音，什么叫做福音呢？什么叫做福音？就是神呐，怜悯这些个罪人。神为什么要怜悯这些罪人？这罪人都是他造的，知道吗？神他要怜悯他所造的每一个人。他舍不得让他们通通将来都下地狱里去，这叫做福音。福音就是神主动来救人。我犯了罪了，法官亲自来找我，他告诉你如何用福音来救，这叫做福音。所以福音呢，是从天上降下来的，有吗？是从神在上面呢赐下来的。这个人已经要淹死了，等死了，神赐下一根绳子来，这绳子有这个尖端呢，带着一个救生圈。谁是救生圈？耶稣就是救生圈。信的人和抓住的人。就是这就是福音，没有人，对吧？信耶稣就是抓住这个，就叫信耶稣。耶稣来了，他给我们罪人呢开了一条什么？又新又活又路，对不对？活呀！因为条条大路都通死亡了，唯一的活路 ，I am the way， 就是个。Only way， 没有的，让他出你以外，没有。彼得也说过，你有永生之道，出你以外，我还找谁？虽然我们基督徒走这条路啊不容易，可是我们永生宝贵，你给我们永生了，我们就是流着泪去走。为什么？出你以外没有，出你以外人生有什么意义？你这是活着到底是干什么？今天早上你起来能不能回答你自己的问题？我今天早上是为什么？你不怕回答？你回答。我告诉基督徒们啊，弟兄姊妹，你应该有。应该。我常常在这个主日学上，跟那些人报告，有这样的问题，那你为什么？我要答案，我不答的话怎么行？你要知道。没有耶稣，你哪里有意义？你人生也没有目的，也没有盼望，也没有能力。我们信主的人都经历到了，所以除他以外，没有。啊！我再说这条路，刚才说是神赐下，就是从上往下，请你注意，这条路是从上往下再开的，不是人爬上去牛。不是努力爬一爬就把天打开了上去，人爬不上去，人爬不上去，
旧约有律法，犹太人，中国有圣人，他们这个理想都很高啊，目标都是非常的高的，对不对？都止于至善嘛。律法也是要做到的事情，我告诉你，单单十条诫，我们中间没有人能做到，你相信我。你都做到了，第十条你做不到，不要有贪心，有没有贪心吗？厉害吧？所以这些呢，旧约的律法、圣人的教训，怎么样啊？他叫人去爬，你知道吗？叫你去爬呀，止于至善，你去爬呀，正心诚意啊，修身齐家，才能成圣爬吧。爬不上去的，告诉你，谁能做到止于至善？谁能做到这个？他就是这个啊，律法的这所有都守住，没有把握住，在我里面没有良善。刚才说，立志行善，我要没有贪心，他由不得我行出来就得了。他发现的是一个为最困难，所以啊，信主以后有感想，就是犹太人的旧约的律法也好，中国的圣人也好，有问题了。因为这些人拼命的爬上又摔下来，又爬又掉下来，至终不是上不去，爬不上去，结果就变成什么结果呢？就装出一副上去的样子，装出一副做出来的样子，这叫假冒伪善。结果这个中国的圣人呢，犹太的这些拉比呀、这些教师，造就出一批一批的伪道学、假道学。真为君子，就这个问题在哪里？人不能做到，因为那理想摆到底是不错的，谁能做得到？如果新约圣经，耶稣也叫我们这样爬，我就不信耶稣。世界圣人很多，我何必选耶稣？耶稣不是叫我爬，他是救。从上面下来的。再一点呢，这个路是有代价的，不是随随便便走的。代价是什么？神儿子耶稣的血，唯独神儿子流血，才能够赦免你我的罪。人没有资格，我告诉你。今天有罪，他说他替我死，不行啊，他也是罪人，罪人怎么替我死？只有神的儿子的血，他有永恒的功效，才能够。有人说了，哎，耶稣啊，2000年前的人，今天我犯罪，他能赦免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耶稣在那里，在天上的这里，他怎么受苦？保险有无限的功能，直到今日，你信主，那个血对你就有用。刚才你说涂抹你的过犯，你试试看，你经历，这不是讲理论，啊，经历，是吧？所以耶稣主这个神呢，救我。就是差遣他的儿子，儿子怎么样呢？被钉在十字架上，不是？十字架的意义是什么？什么叫十字架？十字架就是代替。什么叫代替？我犯罪，耶稣替我死，这叫做代替，这叫做福音。我该下地狱，他为我下，我就不下了。他叫我说，神就叫我上天。我信了耶稣，神看在我身上有耶稣的宝血，他就算我为无罪。听得懂吗？
圣经里面的名词啊，叫做称义。称义，义就是无罪，称算，1500年的银子啊，我的账给我消，这叫做算，就算你不欠我的，实际上欠不欠啊？我不要因为我做了基督徒就不是罪人，那我就变成法利赛了。看别人不起，看不信主的人不在眼中，我们也是罪人。所以就代替，这就是福音啊！耶稣替你替我做了那个必以为真，知道吧？盖房子要必以为真，道理。他替你说做了必为真，这就是福音。今天呢，我们这里刚才念的八章五十一到十一节，你刚才念的，这件事情是发生在圣殿里。那天早上呢，耶稣到圣殿里边，照样的来教训人。耶稣坐在那里教训人的时候，有群法利赛人，还带着一个有罪的妇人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啊，在耶稣的面前呢，有两种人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有两种人？啊，在你们说，在人说呀，我问他哪两种人？你们怎么回答？一般人的回答就是：有好人，有坏人。对不对？好人坏人，神没有这好人坏人这回事。神看人的也分两种，好罪人或者是坏罪人，知道吗？好罪人就是认罪的罪人，坏罪人他不认罪，知罪他不认，这叫做坏罪人。耶稣不能救好人，知道吗？你是个好人。耶稣不能救好人，耶稣不能救好人，你听得懂我的话吗？耶稣不能救好人，我来了不是招义人，不是招好人，我到世界上来是招罪人，招罪人干什么？悔改，路加福音借了自己的罪人。招罪人回来，只拯救罪人，不能救好人，只能救好罪人，坏罪人不能救，是不是？所以今天你看这个法利赛人到这里来啊，理直气壮，有证据，他不但是要定这个妇人的罪，他还要怎么样啊？找耶稣的把柄，要告诉耶稣。因为他又提出一个难问题了，让耶稣没有办法回答，知道吧？他提他说：“哎，夫子啊，这是摩西啊，律法呀，叫我们用石头打他呀。夫子啊，你说怎么样啊？”耶稣怎么反应了？耶稣有没有回答？耶稣连理都没理，看他都没看，听到的就完全摇摆，在地上画字。他们又急又说：“夫子啊，你快说呀，你到底怎么办？”你说慢条斯理，柔柔和和，要我的话，我气死他，把他赶走。耶稣知道他们是来干什么，那柔柔和和问他们一个问题，他来问问题，耶稣问他，耶稣反问过一个问题，耶稣常常有这种办法哟。注意到了，那天我讲耶稣的智慧，你现在看看神的智慧。你反问你，把这球丢给你，你接不到，你接不到。你们中间的谁没有罪？现在呀，你就拿石头先打，好不好？你知道这是什么？
他们的反应如何？他们的反应如何？这些个巴基斯坦人文士的反应如何呀？溜了，是不是溜了？溜之大吉了，别再找难看了。什么意思呢？溜了，溜了什么意思？实在是知道自己有罪，他说他溜干什么？不然我就拿起石头打呀。没有一个从老到少的，老的话老奸巨猾呀，先跑先溜，他知道溜是上策，别找麻烦，人家耶稣人格，对吧？就知道错，每个人都知道错，就是死不承认，所以耶稣这个反问这么一个问题，就等于定了法利赛人的罪，还要定这女人的罪。耶稣定了他的罪，定了什么罪呢？耶稣这个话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们想要做别人的审判官吗？耶稣答案是没资格，你没有资格。耶稣话就是这个意思，批评论断别人呢，看别人眼中有刺啊，不看不见自己眼里边有帘幕啊，假冒为善。耶稣定他的罪就是这个。我们下面看那个妇人，啊，这个妇人现在你看里面他都没说话，哎，一句话都没说，一个字都没说。我相信他站在那里一直在哭，无地自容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可是说不出话来，啊，忧伤痛苦。圣经中说，刚才又是一篇诗篇的话，神所要的地就是忧伤的灵，忧伤痛苦的心。Broken and contrite heart， 神不轻看，神不轻看。耶稣知道人心，知道这个妇女现在死了，认罪悔改。耶稣问他：“那些人家都溜了，对不对？就剩给耶稣跟这个女人。”他就说：“那些人在哪里呀？有没有人定你罪啊？”他就说：“是吗？”主啊，没有。耶稣说什么？我也不定你的罪。这句话，这叫做福音。我也不定你的罪。我告诉你，全世界、全人类，从古到今，有资格定人罪的就是耶稣。耶稣将来还要审判你。他今天不定人的罪，他怎么样？是。他赦你的罪，你明白我们的福音了吗？这离不开这个罪，他赦你的罪啊！所以这个妇人站在那里，实在是这个流泪满面，因为他犯了大罪，即使他要悔改了、后悔了，也没人饶他呀。人都不放过我，我犯这个罪，我都悔改，这是错，人不饶我，人都不饶人，对不对？人不饶我。今天站在主的面前，主说这句话，我也不定你的罪。现在有没有话说？好像只有哭了，哭着走吧，这还没走。我也不定你的罪。为什么不定罪？耶稣不公平吗？定了好人罪，定不定坏人罪啊？因为什么原因呢？因为什么原因呢？悔改，对不对？认罪悔改好，就因为这个呀，不是因为别的，不是因为这个妇人现在没有罪，她真犯了罪。但耶稣说我不定你的罪，理由就是他认罪。所以今天我必须准时，悔改了。
这个假冒为啥？就找个理由啊！现在相信吧，这个富人的心，你想这个富人站在那里的心，为什么温柔的对你的这个孩子，感激对你的好，这是你从中听到的。接着，耶稣还说什么？反复说什么？去吧。从此不要再犯罪了。我告诉你，耶神救我们这些基督徒，不是叫我们在这里一天的就是睡在那里坐在那里还犯了罪，跟生前的生活一样等着上天堂，没这回事。你不要因为你受洗受浸了，你就是基督徒，就能上天堂，不是。如果你的生命不改变，不能够达到神救我们的那个目的，就是就不能不犯罪的人变成一个能不犯罪的人，如果你达不到这一步，保罗说什么？断不能进天国。断不能进天国，你知道吧？今天就是要有这个在我个人，我这个人以前啊，连我女儿都不太明白，因为我从前的事她也不知道。我这人从生下来天性就是脾气最大的，那天也没跟你们讲，看我怎么骂人，甚至把人赶出去，糟糕。我认为我也很有学问，这些人简直是。目中无神，所以就目中无人，你知道吗？人所以是人，看不见，看不见人在眼里，就因为你没把神看到，所以那时候我是怎么样的？高傲，我发脾气很大，我有理由。因为祖宗三代遗传的，我爸爸比我还厉害一点，我爷爷嘴脾气最大，但我亲眼看见，我还记得，我九岁，我爷爷才死，我记得，他那发脾气，哎，今天不能说，再说就过去了，啊，所以我就是自以为。我是自以为意，自以为是，我就是固执己见，偏行己路。结果怎么样啊？我自己把我自己的前半生糟蹋，毁掉了。我那天也没说过，我不是乐意信耶稣，不信耶稣我活不下去了，早死了。知道我遇到耶稣，我怎么遇到耶稣的？我就信耶稣。为什么？耶稣啊，给我照一张 X 光片，拿来给我看。我一看，我服了，我服了，匍匐在地认罪悔改，信耶稣。从那以后，我告诉你，神把我过去的历史，我所毁掉的那些东西，一笔勾销，涂抹了，推抹了。他重新给我一个机会，给我一个前途，让我重新开始一个新的人生。我们的孔子说什么呀？不是朽木怎么样啊？不雕也呀，粪土之乡不可能。耶稣怎么说？耶稣怎么说？你查过圣经吗？耶稣怎么说？你查过圣经吗？耶稣怎么说？圣经上说孔子那样，是不是？不是。耶稣是
朽木都可雕，破铜了铁的都收。什么罪人？今天就是犯罪的妇女啊，犯那么大的罪，他不嫌弃，只要你悔改认罪。耶稣是赦罪的主，问题就是谁愿意认罪？谁愿意认罪？这是你的问题。阿弥陀佛，我感谢你今天把你自己的婚姻摆在各位的面前，求求你亲自在他们心里动工。是吧？我也是。这里我求主恩待这些在座的一道的朋友，一定是基督徒。各位明天在低头祷